还不肯招吗？情报究竟是谁告诉你的？什么情报啊？你们找错人了。我是什么身份，你还不清楚吗？我们推测泄密的不是一人。<noise> 你有没有想过，他为什么让你来找我？ 时间紧迫，我们必须立刻行动。装弹，上膛，射击。如果要让你对我开枪了。这局里尔虞我诈，黑白难辨，你究竟是什么身份？ 你情报课的成绩确实比我好，但防身术嘛，还是我更胜一筹啊！马上新年了，诸位有什么愿望吗？我愿知交来日相会，志得意满如初见。我愿明年阖家团圆，故乡和平无硝烟。我愿家国天下多喜乐，欢声笑语。 所有的光与热，守护家乡和平，同胞安居，我死得其所。<coughs> 市里的人再庆祝新年吧，<coughs> 至少对他们来说，今晚只是平安一夜。即使前路挚爱难行。 也总有一轮孤月相伴。我莫以一生为民行医做事，已经没有遗憾了。